新闻先来看，台中市的食安处早起公布台糖的猪肉片300斤，搁再验的结果哦，确定又搁验到西部特罗0.001 ppm。食肉署长吴秀梅是强调讲，过去的十冬，咱国内的猪肉拢唔捌验出有300斤，即届应该是个案，请民众会当放心继续食鸡肉。行政院下晡2点嘛开记者会，强调讲这批验出300斤的肉片是个案，民众唔免伤惊吓。台糖的猪肉片进前予台中市化验到禁用的300斤西部特罗，相关检体送到卫生部食肉署来复检。食肉署初七早起开记者会公布检验结果，经过实验室3摆检验，初七透早确诊验出西部特罗0.001 ppm。我们自己检验的结果是0.0013、0.0014，还有0.0014 ppm。我们做3次的结果是这样，所以我们是判定为0.001 ppm。食肉署长吴秀梅表示，西部特罗是台湾农业部禁用的农药，美国、加拿大、澳门等拢未核准用在动物使用，国际之间也无定出每人达工安全摄取量 （ADI） 甲残留容器量，国内使用只有检测这一件。为强化相关猪肉产品检验，食肉署宣布为今年度后市场抽检件数为原本的2000件提高到4000件。今年度本来设定的是2000件，那我们会提高到4000件的猪肉样品，那持续在这一方面去做这一方面的一个抽验。高雄民强调，这摆核检数值0.001 ppm， 浓度是正低，也接近检测极限值。食肉署为1903年到112年之间，后市场猪肉产品包含进口加国产的猪肉，总共抽检19000多件，拢无检出300斤，合格率是100%。呼吁民众依然能安心食猪肉，但过年了后，阁邀请食安专家开会来讨论。进前卫福部处长王必胜一直批评台中市调教公部有啥物考虑，阁质疑检验过程有问题，结果出来，予王必胜被洗面。到记者这个进前，王必胜手机拢无开机，无法度知影伊的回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